千万元，有了，二号，六千万，七千万，七千万在左边，八千万在前排，十五号定完人，八千万，八千万，九千万，七号，七号，现在场上最高用价九千万，嗯，一，八号出价一亿，下一个价位一一千万，有没有赢价？各位竞买人还有没有赢价？各位竞买人还有没有赢价？有了，三号。谢谢，三号竞买人，一亿一千万。一亿五千万。一亿五千万。哇，这么八号竞买人出价一亿五千万，谢谢八号。妈，您慢点，您到了那儿千万别激动，这是医生再三嘱咐过的。好的，我知道，快点，我们一定要赶到现场。这边，您可千万别激动啊啊！我提醒一下各位竞买人，现在标的很快从五千万加到了一亿五千万，连续飙升，请各位竞买人谨慎出牌，冷静出价。还有没有继续竞价？一亿五千万。春光哥，我妈来了。一亿五千万，第一次。一亿五千万，第二次。一亿五千万，有了，三号。三号先生出价一亿六千万。真有不怕死的啊！这个跟着，压死他。一亿八千万。好，八号竞买人出价一亿八千万。一亿八千万。一亿八千万。第一次。一亿八千万，第二次，一亿八千万，最后一次，哎，有了，一号，两亿，一号出价两亿，一号出价两亿元。两亿一千万，两亿两千万，两亿三千万，两亿五千万，后排先出价两亿五千万，两亿五千万在后排。这个，老师，你先让我负责这次拍卖，你就必须得听我的。这肯定是文字凯那个拳头，故意抬高价钱让网友算，绝对不能再开了，太高了。第一次，文字凯让我花两千万，跟我来这一生。第二次，现在不是赌气的时候，两亿五千万。好，走着瞧。最后一次，成交。这一生没完，恭喜你。这世界很酷。